追根溯源探产地，欢迎您来到今天的谁知盘中餐。我们每天都面对着各种各样的食材，但是你真的了解它吗？我们今天要去溯源的是什么呢？今天啊，咱们说说喝羊汤。估计有人会问了，这羊汤不应该冬天喝吗？大夏天的喝羊汤不怕上火呀？前不久我的同事啊就给了我一罐羊汤，让我来品尝品尝，咱们来尝尝哈。还真是很少在夏天喝这样的羊汤。嗯，不错，味道浓郁，但是并不膻也不腻。可是就算是这样，为什么要在夏天喝羊汤呢？这羊汤中究竟藏着什么样的秘密呢？羊汤色如凝脂，味道鲜美，现熬出来的羊汤香气四溢，深受消费者的喜爱。即使在炎炎夏日，喝羊汤的人也不在少数，有些地方甚至有伏天吃伏羊的风俗。可是羊肉有驱风驱寒的功效，看起来与三伏天的暑热格格不入，夏天喝羊汤真的不会上火吗？我们在网上发现了一种产自山东省单县的罐装即食羊肉汤。单县羊汤是知名的地方特色小吃，那么这罐装羊汤的味道如何呢？我们在平台上下单来品尝一下。罐装羊汤的汤汁发白，高温加热几分钟后，成块的红油融化开。编导品尝之后发现，羊汤完全没有想象中的膻味儿，反而味道浓郁，鲜味十足。熬羊肉汤不似用其他食材熬汤，羊肉味道重，如果做不好容易有羊膻味儿。那么这羊肉汤为什么能够没有膻味儿，鲜味十足呢？而且在大热天里吃羊肉喝羊汤，真的不会上火吗？根据包装盒上的地址，我们前往山东省单县进行溯源。单县位于山东省西南部，这里四季分明，冬季干冷，夏季湿热。有人说，在山东有一种幸福，叫做连干三碗羊汤。果然，一到单县，我们就被满大街的羊汤馆招牌看花了眼。而当我们走进一家羊汤馆时，里面的景象更让我们意识到，这话真的不是在开玩笑。此时室外的温度有30多摄氏度，可店里依然生意火爆，大人小孩男女老少，一碗羊肉汤竟然能有如此魔力。我们经常来，然后隔几天就来一次。那夏天这么热，你也会来这边喝这个羊汤吗？对啊，我们这都是这样喝的，都经常来。那这样喝不会上火吗？不会呀、啊、因为我们一直也在喝嘛，这么多年了、没有过这种上火的感觉。对对对，喝羊肉汤它不会上火，为啥？我们已经习惯了。在这里大概没有哪种美食能抵得过这一碗羊肉汤在食客心中的位置，我们也准备点上一碗，然而一看到墙上的菜单，我们就傻眼了。密密麻麻的菜盘上写着奇奇怪怪的名字，可里面连个羊字都鲜能找到，究竟哪个才是羊汤呢？为了找到这羊肉汤里的门道，经过餐馆同意，我们来到了餐厅的后厨。只见厨师将羊骨整齐地码放在锅底，羊骨充分浸泡在水中，大块的羊肉层层堆叠在羊骨之上。随着时间推移，锅内的汤逐渐变白，站在锅边便可闻到阵阵香气。明明就是一锅汤，外面菜盘上那些奇奇怪怪的菜名又是怎么回事呢？我们点了一份普通的羊汤和一份奶渣汤，发现这两款汤的区别并不在汤汁，而是汤里的底料。不同的底料代表羊的不同部位。单县共有72种羊汤，虽然味道各具特色，但万变不离其宗。真的特别鲜，
喝起来很清爽，完全没有那种很油腻的感觉，跟我想象中的羊汤完全不一样。单县人讲究一碗汤一个饼，秘制的料汁均匀地涂在面片之上，卷起揪下揉捏紧实，芝麻可以给面饼的味道带来不小的提升。蘸了芝麻的面团按压成饼状放入锅中，在高温的烤焰下，焦黄的表皮印得时刻垂涎。那么单县羊汤是如何在夏日依旧成为食客的心头好？单县羊汤汤汁浓厚却清爽不油腻的秘密究竟是什么呢？它取决于我们当地的这种食材啊，就是青山羊。根据厨师给的地址，我们前往养殖场继续溯源。山羊挑选，看刘海儿，养殖场内怪事频出。做好防疫措施后进入了养殖场，然而没想到我们刚进到养殖场便赶上了一场好戏。羊圈内两只羊争斗得不可开交，谁也不服谁。圈内斗得热闹，而圈外却安安静静。陈大哥终于叫停了，快快快，把那两个羊分开，不要再打了，不要再打，快进个人，把那两个羊拉开的。这羊那头上出血了，那个头上。本以为陈大哥是看到有羊受伤，所以急忙拉架，没想到他却给出了一个惊人的答案。一个有卷毛，一个没有卷毛啊。羊打架跟卷不卷毛有什么关系呢？卷毛说的又是什么呢？卷毛，脱的卷毛就相当于那个刘海。刘海啊，嗯、就是，你看我这个，嗯，是我这个不、差不多，不过你的不卷，他的卷。啊，那看来我还没有他时髦的感觉。陈大哥所说的刘海儿，便是青山羊头上的那一撮卷毛。我们来仔细看看这青山羊，它全身有似青亦黑的特征，背、唇。脚蹄为青色，两前膝为黑色，公牧羊额部均有卷毛。可以说青山羊头上的卷毛是判断其血统是否纯正的标准之一。而刚才是公羊与公羊关于力量与地位的对决，胜利的一方可以称为种公羊，但是由于工作人员疏忽，误将一只没有卷毛的公羊混入其中，种公羊必须在血统纯正的公羊中产生，所以陈大哥才会紧急叫停。这边要重新选羊，而羊舍的另一边却出了状况。陈总，那边母羊剩小羊了，是吧？哎呦，我们就过去看一下。当我们赶到的时候，一只小羊尽情地喝着母乳，摇晃的小尾巴透露出此刻的心情。这个小家伙丝毫没有一点对陌生世界的恐惧，然而他不知道的是，他的妈妈此刻在经历着什么。大哥，这个羊生了多久了？十多分钟吧。第一只小羊已经可以自如地喝奶行走，然而第二只小羊依旧没有要产下来的迹象。时间一分一秒地过去，饲养员紧紧盯着母羊，气氛越来越紧张。那我看这个小羊脑袋，它一直就是只有羊脑袋出来了，它羊的身子没有出来呢，是吧？对，我也是挺着急的，有的时候，羊水吸到这个鼻腔，到时候也是挺麻烦的，我就帮助助产一下。虽然母羊产下了小羊，但刚出生的小羊被胎衣包裹。
饲养员小心地将这些胎衣摘除干净，防止小羊因为胎衣封住嘴巴呼吸不畅窒息而亡。小羊是顺利生下来了，但是新一轮的挑战又开始了。对于小羊而言，要在半小时之内成功站起来，这关系到这只小羊能否存活下来。小羊一次一次的尝试，但每一次都是坚持不了几秒钟便摔倒在地。眼看着他一次又一次的失败，我们的心都悬了起来。好在一次次失败之后，他终于成功了。对于养殖场来说，要想保证青山羊的品质，必须从小羊抓起。青山羊繁殖能力强，当地人利用其特性建起保种场，将青山羊这一优良血统保留下来。单县羊汤没有膻味，与青山羊的品种紧密相关。羊肉的膻味主要来自于羊肉的脂肪，而青山羊生长速度慢，肉质纤维细致，瘦肉率高，膻味小。可以说，我们现在能够喝到美味的羊汤，离不开当地人对青山羊这一品种的保护。我们发现，羊舍内虽然羊的数量众多，但几乎没看到管理人员，小羊都在羊舍外肆意跑动。这里的羊舍难道没有人管理吗？哎，这怎么回事？这个？哦，这个，这也动，这也动。这是一个我们的一个秘密，万一你领一个地方，你过去看一下就知道了。走，咱出去跟我领你看一看，你就知道了，好不好？突然喷出的水雾与突然降下的帘子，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羊圈里又发生什么意外了吗？行，好，这就是我们的秘密所在。这能算什么秘密啊？你要不刚才咱看到的那个帘子降下来了。对啊，它是通过帘子的降落调控接里头的氨气的浓度和羊舍的温度。哦，难怪我们刚才就是进到每个羊舍的时候都没有闻到很浓重的那种异味。后来你又看到这个喷雾，那也是降温和增加湿度，这是两种作用。其实水雾和帘子并非意外，羊舍更不是无人管理，而是整个养殖场采用了全自动化的养殖模式。有关青山羊的信息都清清楚楚地反映在电子屏中，随时监控养殖场内的情况，以保证羊的健康。那么这好品质的青山羊是不是就是单县羊汤美味的秘诀呢？是，但也不完全是。大哥告诉我们，单县羊汤要用本地的青山羊做原料，但是做法也必须讲究，不然做出来的羊汤也不一定好喝。回想到我们买到的罐装羊汤也是味道浓郁，没有膻味，看来制作羊汤的过程有什么特别的门道。根据大哥给的地址，我们前往加工厂继续溯源。汤中为何不见肉？普通调料如何成就一锅好汤？我们准备一番完毕后进入到了加工厂，但是很快我们就在汤锅里发现了问题。哦，这就是那个您熬羊汤的地方对吧？对，我看这个是，嗯，好香啊，这个羊汤香啊，香。但是我看那个锅里怎么感觉都没有看到肉呢？那个肉去哪儿了呀？一大锅羊汤中竟然没有羊肉的踪影，羊肉究竟去了哪里？会不会沉在了锅底呢？哎呀，弄不起来呀，啥也弄没有肉啊。哦，那个大块的也是调料是吧？
编导用尽了力气也没有在锅中捞到肉，我们在羊汤馆里明明看到汤锅里有大块的羊肉，那么这里的羊肉去了哪里呢？这么香的羊汤怎么会没有肉呢？那您这羊汤香是因为跟调料有关系吗？也没有什么特殊的配料。羊肉汤里没有羊肉，为什么还能如此鲜香？我们跟着大姐来到了配料室，耳听为虚，眼见为实，他们究竟是用什么熬制羊汤的呢？确实如大姐所说，我们在配料间里只发现了白芷、桂皮等常见的配料，是不是还有什么我们没有发现的呢？您这所有的料都在这儿了吗？都在这儿。那不可能呀，这不都是我们平常炖肉的时候的那种很普通的料吗？对呀。这时工厂的工人来到配料间，他会怎么选择配料呢？对，我看看您这都拿的什么呀？这个是这是白白芷，白芷我们需要三块，三块白芷，三块白芷。那桂皮需要吗？桂皮需要，需要两条，两条，那就够了。对，够了。那我看看您还需要什么？然后良姜，这个是良姜，良姜，啊。然后草果，草果我们也是一小把。哦。这样我们就要差不多了吧。工人选择了白芷、桂皮、草果、良姜，只用这些就够了吗？我们跟随他出了配料间，却发现他没有把调料投入锅里，而是都泡进了水里。接着工人拿出一把小刀开始刮调料的皮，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为什么要用刀把这个皮刮掉呢？这样的话煮出来的那个汤是比较白一些。比较白一些。嗯，那在口感上面有口感上也好得多。刮掉调料表面棕色的外皮，不仅可以减轻调料本身的味道，保留羊汤的原始风味，还能保证羊汤的白色不会被调料的颜色所破坏，这便是当地熬制羊汤的秘诀之一了。那么羊肉汤为什么没有羊肉也能鲜而不膻、香而不腻呢？这个就是，哎，这个就是机密。大姐打开水管上的开关，清澈的水流灌入汤锅。难道这水管里的水还有什么特别之处吗？想尝一尝吗？想尝一尝。嗯。好喝吗？好喝，这个水还挺好喝的。即便是喝起来口感不错，那也就是水呀。谁家熬羊汤不用水呢？大姐告诉我们，要想解开水的奥秘，一测便知。你把它放到水里面试一下。哦。大姐给我们的是一张检测酸碱度的试纸，纸条在接触水的瞬间就变了颜色。原来当地的水呈弱碱性，羊肉在排酸之后同样呈现弱碱性，两者相遇，水汁交融的更加充分，不仅能够减少膻味，羊肉汤也会更香。但是无论是配料还是水，都不能解答我们的疑问，这汤里的肉究竟在哪儿呢？哎，那边这是什么声音啊？我怎么听有那种咚咚咚咚的声音？在处理原料呢。处理原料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动静啊？我去看看。循着声音往里走，我们发现这加工厂里还藏着高人。他们是在砸骨头。砸骨头是吧？对。那个我见过他们饭店里处理那个骨头。嗯。我也想试一下。可以啊，看一下，就是你看我做的对不对。可以。谢，然后帮我拿一根骨头。饭店里都是就是直接用这个刀疤，就你这样砸不开的，砸不动的。啊，真的砸。就用这个神器。就这个。对，这个像底座一样的工具，中间是空心的，拿在手里沉甸甸的，它到底神器在哪里了呢？看到了吧？为什么呀？啊，它的技巧就在那个神器上面。那我看您那边有那么多的羊骨，那您处理那些得需要多长时间？很快的，几分钟处理完。这么多羊骨，
真的能在几分钟处理完吗？这神器真的可以助师傅一臂之力吗？编导与师傅做了一个关于神器的较量，只见师傅手起刀落，速度越来越快。看我们师傅是一下一个。再看编导，对着一根骨头用尽全身解数，坚硬的羊骨却丝毫没有破损。在师傅砸完一筐羊骨的时候，编导才砸断了第一根骨头。会不会是因为我们的力量不够大呢？也不完全是，因为有那个神器。那我用那个神器试试。可以啊，你用那个神器试一下。我看一下，我拿一个骨头，这个。哎，就拿这个骨头，是这样吗？是的，是这样哈。怎么样？哦、一下就开了。哎。那一下就裂了。再来一下啊。再来一下啊。3、2、1，这一回怎么样？哎，不愧是神器啊！神器吧，嗯，这没想到看起来不起啊，这东西还挺好用。嗯，对，这神器果然是名不虚传。熬羊汤的骨头一般选用羊的腿骨，十分坚硬，因此需要神器借助一点巧劲儿。就是说，把骨头放在这个上面，然后。骨头上面就有一个受力点，对对，很容易砸开了。可是羊骨砸得再多，没有肉也没法熬出羊肉汤呀。这羊肉汤里的肉都去哪儿了呢？怎么样，看到肉了吧？真的好多肉啊。啊，看 这太多了吧，这么多肉。眼前明明这么多的肉，为什么不和骨头一起煮呢？那样不是更入味更香吗？因为我们妈是生产厂家，量比较大的，骨头是专门煮的，煮骨头是一个锅，然后肉一个锅，就是分开煮。羊骨砸出骨髓，熬煮3小时，骨髓充分融化在羊汤中，乳白色的羊汤散发着鲜香。羊肉经不住长时间炖煮，碎在羊汤中不仅破坏了羊汤的颜色，还会影响口感。因此加工厂准备一口锅专门用来煮肉，煮熟的羊肉切丁放入罐中，等待与羊汤的会面。羊汤口感佳，鲜味浓郁，可也有人担心吃了会上火，尤其是在炎炎夏日，我们应该如何喝羊汤呢？夏天自然界的温度高啊，人体体表的阳气多，体内的阳气少，这个时候如果进一步羊肉汤，能够更好地起到温中驱寒的作用，把一年来积存到体内的寒气通过体表散发出来，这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冬病夏治。食用羊肉汤的话，一般的3到7天进补一次就可以夏天。如果是上火感冒啊，有明显的虚火的症状，这些呢我们一般的不主张去喝羊肉汤。我们从北京出发，行程600多公里，来到了山东省单县，探寻传统羊汤背后的美味秘诀。利用青山羊生长速度慢、肉质细嫩的优势，来提升羊肉汤的风味，结合传统制作工艺，把羊肉汤制作带入工厂，加工成为罐装即食羊肉汤，让一碗经典的羊肉汤带着浓浓的烟火气走上更多人的餐桌。很多人会觉得呀，夏天不适合喝羊汤，夏天喝羊汤会上火。看了今天的节目，想必您对羊汤有了全新的认识。现如今，随着食品加工技术的发展，现熬羊汤逐渐发展成为罐装的即食羊汤，消费者可以随时随地地品尝到羊汤中的那一口鲜味。好的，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谁知盘中餐》，追根溯源探产地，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了。